上集讲到，唉，可以点？真正杀死中将嘅人系边个？我又唔知。阿哲，唉，佢又真系杀到人，你话真系报仇咩？咁都有理由至得噶。后来佢再一次去中将屋企，中将嘅尸体当然一早就已经被清理干净，厨房嘅鱼汤已经变到质，挥发晒。除了灰尘之外，乜都冇留低。望住眼前嘅点点滴滴，回忆住过去发生嘅事，突然间一啲灰色嘅碎布卷入咗眼帘。诶，系中将爷爷最憎灰色噶啦，点解当时佢有灰色嘅布碎嘅咧？阿俊回忆起当日发生嘅事，佢突然间谂起中将爷爷死嘅时候咧。手里面好似搲住一个三角嘅，有块布碎系灰色。而谂起当日咁多人当中，只有首领一个人着灰色嘅衫，而且三角位置好似真系俾撕咗啲。冇错啦，凶手就系首领。阿俊顿时觉得自己真系好冇用，更加觉得奇耻大辱。竟然被首领明目张胆咁害到中将，害埋自己好朋友阿志。你阿爷明明系你个仔先惹我哋，怪就怪你个仔自己不学无术。阿志不过开下小玩笑啫嘛，而家你害死埋中将，又害到阿志咁。好，我练好蛊术，我一定整死你。于是从嗰日开始，佢就开始潜心修炼自己嘅蛊术。当时他自己练的蛊都很简单，为了令蛊术更加犀利，他自己尝试了很多种办法，后来都不知道他怎样领会出这一种蛇丝作法。就是之前提及过，他将一日大部分时间都花在山里面杀了大量的蛇，而且最好的是一窝刚刚孵出来蛇仔的母蛇的蛇丝，杀死之后留下蛇丝用来练蛊。这一种是一种好邪的做法，就好像我们一些中国传统的讲法当中讲，鬼吸人的阳气可以增加自己功力，他用蛇丝吸的蛇丝之气和毒气，这样令他练的蛊更加恶毒阴险，但是伤身都是一定的。我不理得这么多，好痛！呢种蛊真系好毒，我要报仇，我要忍，我需要更加多蛇丝。就系咁，整整用咗三个月嘅修炼，果然呢一种方法令佢嘅蛊毒增强都唔少。最后，佢准备去首领屋企落蛊。月圆之夜，阿俊执好需要嘅物品，准备好落蛊需要嘅嘢，正准备要出门，阿俊突然间停低咗。佢谂出谂，唉，今次一去都唔知翻唔翻到嚟。就算真系成功落蛊杀到首领，唉，我谂我之后都冇办法再喺个寨度踎落去。算啦，不如执埋啲嘢，带埋阿莲。一起离开这里。于是呢，他就将自己的行李全部执拾好之后，就去了阿莲家了。阿莲，阿莲，在哪里啊？来啦，谁啊？半夜三更，什么事啊？我是俊啊，我有事跟你说。阿俊，是你啊？好啊，快啲入嚟啊！其实由于阿俊闭关修炼蛊术，所以阿俊同阿莲呢已经有几个月都冇见面。自己养父中将爷爷被杀死，
自己的哥哥自杀，身边那些所谓的亲戚一见到宗长死了，即刻就巴结首领，见到阿莲的时候就处处刁难，不断地在笑他，整个寨只是得阿俊一个对他好，所以阿俊就变成他唯一的精神支柱。而家再见到阿俊，阿莲梗系开心啦。虽然呢爷爷同埋哥哥走咗都有一段时间，但系喺阿莲面上仲睇到佢一丝丝疲倦同埋悲伤。但系起码佢而家就冇再好似之前咁成句行尸走肉咁样。阿俊入嚟之后，即刻掩翻埋道门，关好啲窗，检查好所有嗰啲位。确保没人偷听先，跟住佢对阿莲细细声话：阿莲过嚟，我细声同你讲。阿俊做咩啊？有咩事啊？我准备对首领落蛊。由于阿莲呢并唔知道首领系凶手，所以听到佢咁讲，当场成个人吓一跳。阿俊即刻揞住佢嘴，嘘，细声啲啊！俾人发现，我哋两个都冇啊！阿莲揞岌头，阿俊见阿莲冷静落嚟，于是放开手继续讲：嗱，你冷静啲听我讲。首领就系杀死中长爷爷嘅凶手，首领系为咗攞呢个仔嘅绝对话事权，所以阿志嘅死可以话系用嚟杀鸡儆猴。我而家准备报仇，得手之后呢我就会离开呢个仔。你同唔同我一齐走？阿莲諗都唔諗就话啦：好，我同你一齐走，我喺呢度都冇亲人㗎啦，留喺呢度迟早都俾人害死㗎。好，嗱，你嗱嗱声执好啲嘢，跟你往西行，穿过竹林之后呢嗰边有个悬崖。到悬崖旁边之后，你往下边爬，下边有一棵树，树旁边有个山窿，你拨开啲树枝就见到噶啦。你就喺嗰度等我，里面呢有晒我准备好嘅生活用品。我哋到时会先喺嗰度避避风头。吓、啊！安顿好阿莲之后，阿俊就小心翼翼咁去到首领屋企附近啦。可能系因为已经过咗好几个月。而阿莲平时有一副好颓废嘅样子，阿俊影都唔见埋，所以首领屋企基本上呢个时候呢就冇人喺度守卫。趁四下无人，阿俊就轻手轻脚咁爬到入首领房嗰度。嗱，当然佢又唔使成个入到房嘅，佢只需要喺窗边轻轻打开个窗，向里面呢吹入一啲鼓，呢隻呢就係飞鼓。所谓飞鼓就係控制沾染咗蛇丝劇毒嘅一啲飞行类好細小嘅昆虫，好比如蚊呀咁样，飞到受害人身上叮咬，将昆虫身上嘅劇毒以及一啲虫卵就埋喺受蛊人嘅皮肤下面。阿俊练嘅鼓应该是飞鼓当中最简单的形式，不过劇毒无比，杀人于无形。而飞鼓一般采用的是飞蛾轮，据讲已经失传了。而阿俊练的鼓就是根据这个概念，将蛇丝毒融入了在昆虫体内，特别是蚊。落了鼓确认好没被人发现之后的他，处理埋佢爬入嚟嘅痕迹，跟住就翻墙出咗去。然之后佢揾到一条小溪行。不得不说啦，阿俊今次真係准备充分。喺小溪里面行呢，可以话完全完美咁将佢嚟嘅痕迹同埋身上边嘅气味全部消除晒。最后兜咗唔少路之后，佢就嚟到悬崖下边嘅小山洞度。第二日，
一条消息震动到全寨嘅人，首领全家暴毙，一时之间人心惶惶。首领手下四周围揾凶手，最后围晒喺阿莲阿俊屋企，但系破门而入之后，发现里面已经空无一人，于是就往山寨嘅所有通道度搜索，唯独就冇查呢个悬崖。毕竟唔会有人谂到，点会有人匿埋喺悬崖度呢？而洞口嗰棵树呢，又啱啱好挡住一个窿，所以基本上喺上边系睇唔出啲乜。而佢哋两个喺洞里面一匿就匿到成个月，期间阿俊仲会喺深夜出去搵啲野果食，有时候会打几条鱼生食。两个人朝夕相对，再加埋本嚟就互相喜欢，趁住呢个机会，两个人就确定到关系。虽然系逃亡啊，但系呢段小日子咧，反而觉得逍遥自在。等到寨里面嘅人已经唔再派人去追杀佢哋两个之后，佢哋就决定离开呢度。后来嘅故事，当然就系佢哋嚟到咗常德佢哋个寨，跟住定居咗落嚟。志全爷爷阿俊同志全阿嫲阿莲两个人本性都唔坏嘅，从嚟都冇害过人。志全嘅阿嫲仲时不时帮寨入边嘅人医病。一开始大家其实都惊佢哋嘅，但系喺一次其他寨嘅黑苗要对我哋落手嗰阵，志全爷爷咧就保护住我哋，所以大家虽然唔系成日同佢哋倾偈，但都会时不时送一啲生活用品啊、食材啊俾佢哋嘅。好啦，讲完志全爷爷同嫲嫲嘅故仔之后，我哋讲下其他嘅故事。